天我们来到 Riverstoke， 不要问我是怎么出来的哈。非常感谢我妈和我老婆在家里照看完哈。然后呢，我们又跑出来滑雪了哈。其实呢，前两天我们看这个天气啊，应该是有下雪了哈。但是现在可以看到哈，就是天上一朵云都没有哈。不要看什么天气预报，没有意义，没有任何意义，全靠运气。OK， 今天呢，我第一天还是先拿双板滑一下。大家都知道，今年差不多十一月的时候吧，然后这个下了场暴雨哈，很多这个高速公路都被冲垮了嘛。然后呢，我们一直担心开过来会比较困难哈，但是，路还是很快就修好了哈。现在反正开过来，只有一些路段呢，就是稍微会开的慢一点，但是基本上都是畅通的哈。然后路也正在修，说大家如果说往内陆开的话是没有问题的。哇靠，听一听这个声音，这个就是我们来内陆滑雪的最大理由。没有下粉雪，但是这个雪还是非常干的。OK， 有点失策，有点失策。大家都知道 Riverstoke 是北美落差最大的一个雪场啊，山下差不多海拔只有300米，然后山顶上有2200多米啊，2300多米。然后现在到了山上，好冷好冷，我估计现在应该零下十几度吧。我就穿了一件啊，所以说真的太冷了。Today we're riding with Kater， yeah， and Eugene。Today, Kater is gonna show us around, eh? Yeah. Nice, thank you, thank you. 非常干啊，非常干啊，所以说，就是无论什么时候来，应该都是相当不错的，至少能够 carving 一下。哇，看看这个景，哟呼！我也不知道去哪啊，反正大哥带着，跟着混。就在这个 Stoke 边上哈，很多人爬这个地方，不是去那个 South Peak 啊，不是那个往上爬的，是一个往侧面爬的，然后可以爬到一个挺漂亮的地方。Thank you. Thank you. Holy shit.
这边如果掉下去的话就叽叽了。双马还是比较安全一点的。No, no, don't do that. I'm scared, man. Yeah. You got this, brother. And there's like those. 我靠，真的 Riverstoke， 真的真正的大山的感觉。如果你玩 backcountry 的话，可以爬到那个更上面一点。现在，就算现在的话，也有很多很好的粉雪啊。Cheers, thank you. 我靠！哇，太爽了。有的时候你还可以把酒埋在一个地方，然后等到滑几圈以后，你就可以喝到 slushy 啤酒。Yeah. 为什么我们要来内陆滑雪啊？给大家看一下，就是说很久没有下雪的这个 Riverstoke 啊，它的雪是就是到那个雪是怎么样那种感觉哈 ？OK.太爽了，真的，就是这种干粉，知道吗？太爽了，真的，非常适合 carving， 抓地力也特别好。就算没有粉雪，大家没有碰到粉雪，其实也可以玩得很爽的。那到那里就是这样，在 mogul 上面，其实我一直担心会冰 mogul 哈，但今天的其实 mogul 啊，其实也是可以滑的。OK。Woo, nice.No? Come on, man!